咱今天接这活是给谁拍照啊？10个假名媛，他们一人200多块钱拼了个大别墅。各位美女帅哥，听丽丽姐的，先换好衣服，化好妆，一会儿教你们指定位置和姿势，每人拍30分钟。这名媛班还有专业老师，竟然还有男的来。姐，我这衣服行吗？这个不行，得有一定露腹度啊，最好是包臀裙，腿要露出来呀。干啥都得专业。头靠在胳膊上，身体微微蜷缩，双腿交错开。你别说，看着挺别扭，拍出来挺好看。眼神要有目中无人的感觉。目中无人。OK， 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哎呀，这整的跟流水线似的。咱们接下来拍的是豪车部分，咱们租的是哪个车？我们没租车。来，美女帅哥，喜欢哪个车挑一个，赶上哪个算哪个呀，真能省钱。来，把这些奢侈品兜子拎起来。这兜子都用过挺多回了吧，都抽抽了，换点新的吧。老师，我选这个劳斯莱斯。你拎着兜子走到车面前停住，假装从包里拿车钥匙。你一定要拍到车身，这车贵啊！放心吧，丽丽姐，走过去。好，掏车钥匙，自信点，这就是你的车。哎，老师，我没拍完呢，车走了。